这个女生拿伞的女生，她坐在座位上，把伞放在旁边，占了一个位置。坐到下一个站，看到一个地铁工作人员扶着一个盲人女孩上车了。工作人员就让她把这个伞拿一下。女生看到是工作人员，就没说话，动作很慢的去拿那个伞。然后这个盲人就以为她把伞拿走了，就准备坐，就半坐着的情况下，还没坐上去，碰到了那个女生的手和伞。然后那个女生就开始说她。盲人女孩和工作人员就马上给那个拿伞的女生道歉，然后工作人员就让盲人女孩坐下，她就下车了。关门的时候就出现后面这种情况了。